ZLSZB-168 手抓饼生产线。该生产线只需将搅拌好的面团由输送带自动送入面斗，经研压、擀薄、拉宽及二次延展拉伸成薄皮，后经刷油、撒葱花和香料等一系列工序成型后卷为螺旋状，也可使用压扁覆膜机将成型后的饼进行上下覆膜压成饼胚。整套生产线采用 PLC 和触摸屏控制系统，元器件均为国际知名品牌，确保产品稳定可靠，大大提高了生产效率，自动化程度达到国际先进水平。该生产线运用于手抓饼、葱抓饼、薄饼等各式饼皮产品。